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老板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对不起，我送你去医院好不好？应该可以了吧？哎，江小宁，你到家了吗？我到家了。老板，你别担心了，我没事了啊。什么声音？没事儿，老板。江小宁，你说实话，你是不是还没回家？老板，我不是故意骗你的，我是害怕奶奶闻到我一身酒气，所以想吹吹风、散散酒气再回去。快点儿。老板，我遇到一个比我还醉的，我跟他比起来应该算清醒的。你好，喝瓶水吧。谢谢。不客气。和声。和声。小代将。你干嘛？你这，果然是你。啊，哎呀，真是巧啊！我拼了命的找你，就是找不到。没想到你把自己送到我眼前了。你把手机还给我，给你不收。你喝大了。我喝大，我不喝大，我能找着你吗？你说小代驾，你还真有手段，不但害得我把工作丢了，现在公司还要查我的旧账。今天我就让你知道，谁是你能惹的，谁是你这辈子根本惹不了的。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走！走！何总！走！慢点！什么？等我就知道干什么！走！放开我！放开你！想得美！走！别站！别站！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等会你就知道干什么了。你想干什么？哎，姓顾的，我正愁找不着你了。别打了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老板，别打了！别打了！我弄死你！小代驾。
对不起，老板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对不起，我送你去医院好不好？对不起，老板。江小宁，你的话太多了。对不起，老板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对不起。老板，你小心点儿。我没事，你先回去吧。真的没事吗？可是我看你这样我不放心，要不我再等等吧。好吧，你随意，但不要打扰到我。香味沉迷，两只睡觉的猫，雨后微凉，喋喋不休的梦，粉红色玫瑰戴安娜，心跳像青草。说你好。